Hello， 兄弟们好，欢迎来到灵豹科技社。妮妮啊，今天教大家零成本搭建一个不违规不风控的一个无人直播间，主要是用到一个无人直播出海，搭配一个 OBS 做一个画面熊还有音频熊，做一个防乌龟防控，搭配一个直播伴侣进行了开播。然后这个软件是免费使用的，超级 FN 济南，特别适合我们做这个电带货或者无人直播带货都是非常好用的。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无人直播出海，给大家看这个效果。我们家是这个是1号，你可以朝同款。顾客宝贝，左上角拿回到这个我们家主推款前厂家换货的下单赠送运费险款的，刚刚也给大家展示。同样这个无人直播出海效果是非常不错的，而且都是一些实景搭建的一些直播出来，可以让这个用户更好的看到我们这个产品的一个实物效果展示，促进一下用户下单率，而且也是完全不需要这个真人出镜，非常的方便。然后这个无人直播出来都是一些山西肉蟒的一个配件，当然也不止这么一点，要700多国际。一共有1000个直播数位，各大行业的一些直播数位都是有的，各大行业的产品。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这就可以看视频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无人直播数位。也希望兄弟们给主播一个免费的1000串联，支持一下主播 OK。然后我这里用这个软件，因为一段时间可以先给大家也看一下我的实时直播数据。开播了123个小时，然后直播间成员金额就有6个 W， 收益是非常不错。然后全员挂机，前人零乌龟，现在还叫稳定出来。接下来就给大家看我的个人收入。月固定收入也有2个 W， 收益也是非常不错。这主要是看我们做一个使用零均，如果使用命选的号能出来一个稳定出来，那么月入过万都不是问题了。然后的话，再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选品。别闹选品也是有非常多，它每个选品佣金都是不一样的，有高也有低的。如果是刚接触电商新手，不知道做什么选品的话，我的建议是说一些比较好做、比较好出来一些选品，就比如卖些这个纸巾、起泡水、沐浴露。虽然这佣金可能不是很高，但是都是一些生活必需品，每天都有用到，这些也是比较好做、比较适合我们新手来做的。如果只挑佣金抠来的话来做的话，做不到稳定出来那是没用的。只要我们能做到一个稳定出单，不管佣金是高还是低，都是可以这样行的。然后这个商品类目也是有非常多，大家可以挑选一些比较好做一些选品来做。又如想做这个服装化，推荐做这个男装，因为我们男生买衣服也不怎么挑，看到喜欢的就会直接下单，然后到货的话只要能穿就行，基本上都是不会退货，比较稳定点。而且现在这个季节也是到了夏天，我们就可以卖一些短袖或者短裤，都是比较好做的。然后也可以做些这个休闲食品，卖些零食，因为这个零食它是不挑季节也不挑人群的，基本上每家每户都会买一些这个零食来吃，所以也是比较好做。也可以做一些这个宠物用品，卖一些猫粮或者狗粮，因为现在人们都是喜欢养一些宠物，也舍得为这个宠物花钱，所以也是非常好做。我们看这个选品的主要目的就是挑选一些好做选品来做，做了一个稳定出来。如果这个小品就先讲这里，接下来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软件怎么操作。首先把这个直播尺寸给设置一下，点击设置，然后点击这个视频，把这个基础分辨率还有输入分辨率调动1280×1990，防光比9:10，这是一个直播间的一个充值。难道帧率30就够了？不能太高也不能太低，这找就给你确定，然后或者添加一个场景，再添加一个媒体，把我们需要用到的一个无人直播素材给添进去。这回又添加一个山西数码的一个配件，如果大家想更换一些其他产品的直播素材，就可以领到这个无人直播素材之后自己进行一个添加都是可以的。然后既要做一个画面熊，因为这个画面有一定的重复性，它播到尾也是从头开始无放，有个循环，说要做这个画面熊。那添加一个 VLC 视频，这个 VLC 视频呢，我们可以自己在浏览器下载一个，也可以看手印，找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 VLC 视频的一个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因为这个 OBS 里面它是没有这个 VLC 视频的，需要我们自己下载一个。那再勾选这个随机播放列表，可见信息为我们选择一个即时在不可见时间保持播放，再添加一个目录，把我们这个用出来一个目录给添进去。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用出来，我的用出来也是有非常多，如果大家没有的话也是可以看手印，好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用出来。只是希望兄弟们给主播一个免费的1000串联，支持加主就 OK。然后这用出来一共是有300多个，它是一次性。那么刚才添加用目录的话，它是一次性把这是300个多个用出来全部都是添加进去了，这样是非常方便。然后选择后就可以确定，咱们这个用出来就已经添加好了。可以看到它是播放完一个，立马开始播放下一个，这样随机播放询问播放的，这样做到一个画面去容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因为我们是添加了300多个这个用出来就等于是一次性多了300多成就画面去容，这样就可以做到一个长挂机不违规不风控的。然后这样我们再把这个用出来把它拉升到全屏，再添加一层滤镜，这一个受件，把它普通明度把它拉到100倍，然后关闭。好，我们这个画面去容就做好了，接下来就要做一个音频去容。我们打开一个 OCE 的一个音频软件，OCE 的一个音频软件，我们是可以在浏览器下载一个，也可以看水印，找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
然后点一这个生成，任一个噪声，那个调性选择一个白色，然后高湿与分布的话选择一个高湿。那这个强度跟时长我们可以自己设置。如果大家想做一个长挂机的话，挂机1个月2个月，这个时长就设置久一点，设置这个几十个小时都是没问题的。对，我就生成一个1000秒给大家演示一下。那么现在就是在生成一个音频。那么这个音频生得好之后，我们就可以点一步个保存。保存好之后，我们就回到这个 OBS 里，也是添加一个必要系视频。这个操作都是跟添加这个驱动出来操作都是一样的。添加一个文件，我们刚才保存了一个音频给天女，然后再给大家听一下这个音频的一个声音。然后再把这个声音把它拉到最小，这样的话就是不会影响我们直播间的一个音频了。因为这个音频驱动还有画面驱动就已经做好了。多头音频驱动还有画面驱动目的是为了防违规防控，因为信我电视会直播画面，如果检查我们的直播后面有验重复性，它也会进行无规性或封号，所以要做画面驱动还有音频驱动。然后我再添加一个虚拟线头，把这虚拟线头给添举。我们添加这个虚拟线头也是为了避免这个平台的一个检测，如果检测我们一个直播间没有一个摄像头的话，它肯定也是会进行一个违规性。为了添加个虚拟线头，然后再把这个摄像头拉升到纯屏，再添加成滤镜，选择一个受件，普通明度也是1倍以内，然后关闭，把这个直播画面也给显示出来，那再点击启用虚拟相机。那么之后推我们直播间也是比较完善的，有一个虚拟线头可以这个音频驱动、画面驱动。那么开直播前要把这个 VLC 视频的一个这个声音把它拉到最低，因为这个是驱宠出来，这个驱宠出来也是有声音的，如果不关的话，等下开播时候会很吵，多出一些杂音。比如我们把它关掉，然后我再打开一个直播伴侣。我们在哪个平台开播就可以下载哪个平台的直播伴侣，就比如在抖音开播就可以下载一个抖音的直播伴侣，然后这些直播伴侣的操作都是一样的。然后添加一个直播出来，点击局网推流，把这地址复制起来，然后都回到 OBS 里，点一试试，然后点击这个直播，在服务的话就选择一个自定义，服务器就把刚才这个地址给粘上去。那推流码也是一样的，把这推流码复制起来，然后再粘上去。那么设置好就可以点确定。那么地址跟推流码都已经设置好，就可以点一开始直播。不上机，不发到弹窗，有不清楚什么接口，不知道怎么拍的，打在公屏上。OPPO R15 的话，去拍我们的5号链接啊。OPPO R15 的荟萃女鞋啊，拍我们的那个5号链接啊，5号链接。OPPO R15 的宝宝啊，去拍5号链接，拍了要加折扣加急，单线单头线都双人线，快充不。如果大家调节一下直播间的音量，可回到 OBS 里面，把这个直播书海音量调高或调低都是可以的，最为直接把它关掉了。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直播间的一些操作。首先我们的直播画面我们就要稍微调整一下，因为这个画面有点铺与配，我可以稍微拉伸一下，把它拉伸到全屏就 OK。那也可以在你的直播间里面挂一些我们要卖的一个成免链接，都是没问题的。然后这些互动玩法还有这个基础工具，我们自己开播时候可以自己设置一下，都设置好就可以点一开直播。这种的啊，去拍3号链接啊，拍3号链接。小米啊，还有小米 CZ9 Pro 啊，去拍3号链接。点关注再下单，可以支持66瓦到100瓦的超级快充啊，支持66瓦到100瓦的超级快充，快充不上机不发烫不弹窗。还有插头要套装是吗？咖啡要套装去拍16号链接啊，你要套装的话你去拍我们的16号链接啊，咖啡去拍16号链接啊，16号链接去拍啊，咖啡16号链接去拍，拍了可以看到直播效果是非常不错的，基本上跟这个真人直播间都是没有任何的一个区别，因为我们是在这个 OBS 里面做了好几层的一个防护，你这个虚拟探头还有这个音频驱动300多传一个画面秀，比如说都是一体系统，一般都是检查不出来的。人的话，如果这一个产品的主播画面播放久了，我们想更换一些别的产品的直播画面，就可以回到 OBS 里，点击这个场景来进行一个直播画面的更换。你只要点击它，它都会进行一个自动更换，非常的方便。那么这就是我们搭建一个无人直播间的一个一整套流程的操作起来非常简单。零99北野零新上的，如果有感兴趣兄弟们可以借3.4起或别人36，也可以看水印找到之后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无人直播数位，还有巨蛹数位，还有这个 OBS 软件包，全套干货资料都是免费领取。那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谢谢大家观看。